案是克拉奇今年的双十一限定款唇釉，这是克拉奇联名 Hello Kitty 限量款唇釉，我最喜欢的是 T755 这支唇釉的颜色，温柔的奶茶色，它是近光的质地，一涂上唇，整个人就好像水光灵动了起来，打破沉闷的冬季。还有一个啊，这支唇釉的颜色我也是超爱的 R702 微醺枣泥复古红棕色调，低调又非常的有气质，涂起来清透显白。克拉奇联名大耳狗的限量款唇釉，颜色也很美，它是薄如空气的丝绒质地，大家看一下，涂上去就很有秋冬的感觉。这个是克拉奇最经典的 R608， 浓郁的焦糖红棕色调，一抹显白，它绝对是一款宝藏颜色。不知道该怎么选的女孩们，你们就请放心的选它吧。哪个女孩能拒绝得了 Hello Kitty 和大耳狗的联名彩妆呢？平时在你的背包里面放上一支，日常生活中拿来补妆，涂上去美美的，心情也会变得很好。还有哦， Hello Kitty 的这个，还有大耳狗的这支限定款眼影盘，刚看到的时候我就被这个颜色给种草了，奶酷配色，赶紧来试试。空气唇釉，炒色破格，轻雾丝绒，一触心动。妆点三分酷，粉上七分甜。奶酷撞色，乔装上眼，奶酷撞色，可爱破格。克拉奇与凯蒂猫大耳狗，在这个双十一与你一起可爱破格。